澳洲2架轻型飞机空中相撞，1架坠毁致飞行员遇难。11月30日，澳大利亚悉尼郊区上空发生一起轻型飞机相撞事故，其中1架飞机坠毁，机上唯一飞行员不幸身亡，另1架飞机则安全降落，飞行员未受伤。据新南威尔士州警方透露，事故发生在悉尼西南部的韦德本机场附近区域。当日，2架轻型飞机在该区域上空飞行时意外发生碰撞。碰撞后，其中1架飞机失去控制，坠毁在机场附近的丛林地带。另1架飞机虽受碰撞影响，但仍保持一定飞行能力，最终安全降落在韦德本机场。机上飞行员未出现受伤情况。事故发生后，应急人员迅速赶赴现场，在坠毁飞机所在的丛林中发现了飞行员遗体，并确认该飞行员是坠毁飞机上的唯一人员。警方随即在事发区域设立2处犯罪现场，一方面用于保护事故现场证据，另一方面为后续调查工作提供安全保障。对于事故具体原因，目前尚未有明确结论。警方在声明中表示，航空运输调查人员已介入，将对事故展开专业调查，重点排查飞机性能、飞行操作、天气条件等可能导致事故的因素，以理清碰撞事故的详细过程及根本原因。截至目前，警方尚未公布遇难飞行员的身份信息，也未透露2架飞机的所属单位及飞行任务相关细节。